完了，完了，慌了。怎么这么好？我去啊！你在装什么，老铁？我承认他说的话都是真的。我们这边就是说，你想靠自己结个婚很难的，就你不靠你父母，想年轻人想靠自己结个婚特别的难。你最起码得准备，最起码得50万现金。我就这样说吧，兄弟，我赚到钱，我如果以后我不干直播，我第一件事就是全世界旅游，先全国旅游，然后再全世界旅游。我会拿50万专门去旅游，50万可能就是我一年的收入。努力了这么多年，对吧？到后面我再怎么样，我养老，我他妈吃利息都不至于饿死。就哪怕你干了这么几年七八年直播，后面哪怕不直播，吃利息都饿不死，都非常的值得。但你说你要是我一旦结婚，我他妈要最起码人家知道你有米，最起码要你掏个百来万，你真当老子提款机呀、啊？我操，说掏就掏啊！不是江西父母有钱，他们那些大部分的父母一个家庭，一整个家庭，可能说一年才赚五六万，但五六万会有一大半钱是给你存下来的，没什么秀的，这个人不敢来了。狂不狂了你？前期狂的一逼，现在挨打了，知道我厉害了不？让你他妈要狂！T0级别的沸羊羊，什么剑我故意的？我认识他这么多年，他什么样子我最清楚的。装网线装电脑，哎，兄弟们，装网线他会给我装好路由器不？我买好路由器，他会给我装好不？谁来谁死？我自己买个路由器，我买个大牌子的路由器。我就想知道他会不会给我装好，去看这个细节。Q 一顺暴打一套隔墙，一脚一踢直接给 R 踹 Q。谁来了 ？Q 闷躲，哼，没什么好秀的他。注意看这个细节。Q W 拉手回来，哇，太精了这个人。呜呼 ，God like。注意看这不是不细节，末影空 Q， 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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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来，你看我秀不秀，你完了，哇，直接给我秒了。他学上我了，我操！哎，给爷整笑了。不是，你还学上我了？你是个蛋呀！啊，你还学上我了？都是我完胜下的，还学上我了还？哦，来了，老弟，可以顺把打他瞬间拉走。推对棒躲 Q 过去，直接给阿踹。梦影预判，来呀、啊，来来来，闪现一个 Q， 你还学上我带进化了？盲僧进化创始人就在这里，南门弄虾。
他跟我带一样的，他还想着秀我，你这搞笑呢？呜呼，谁来啦？来，瞎子来秀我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把握住哦。瞎子急，贴装躲，我一共算给孙哥不来一脚一踢，哎呀，直接给啊，可还行？哎，算了，不好玩。瞎急。瞎子你别狂，哦 ，QT 撞骗他一，闷躲，完了，这不我狂了，没躲掉他一有点狂，看着我队友确实挺捞的，我的评价是不如对面，不是你还想来呀？看好了，我只教一次，让你看看什么叫操作啊！自信，回去了。哼，想象。看好了，我只教一次，狂，再次狂！我去，你们不会打不过吧？Q 闷躲 ，Q 过去打他的接贴棒，一闪而出，顶上个落地 ，Q W 再拉扯走，再落地瞬秒他一个细节 ，Q 到他闷再躲他一，再一个 Q 接细节四杀，抬走不送 Q W 再拉扯走，落地 A 接铁这边一个 Q， 注意看这波细节三二一，闷轰轰会啊，接推瞬秒，万空 Q 直接瞬秒踢两个，呼呼，打他也要减速落地，再接推力棒一个 Q 扔再中，再打他的再拉扯，进化解一手 Q W 拉扯走，不行啊，瞎吹说话，瞎吹说话。这就直接给他秒了。看他能怎么修啊，踢两个好帅。哎呦，让你打了，我看你秀。看主播这波细节，
就看怎么这么细节。摸眼后仰空中双 Q， 哎，没中。呼呼，骗你一手，算了，他叫一躲了，结束了。结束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。我谁跟你浪费时间啊？你们自己慢慢玩吧。我推了，这再浪到后面被翻盘，那就是小丑了。